刚才我们在这个软体设定里面指定的这个路径有没有？但是要特别注意哦，这个路径不可以直接用手打。我建议各位一定要按这边选择，然后呢，你选择在什么电脑的低潮的，假设如果没有这个资料夹，你想要取一个跟这个名字随便取啦，但是你假设你这个资料夹没有，你就要这边从这里按建立新资料夹。然后再改资料夹的名字，然后再把这个资料夹改好名字之后，点2下进去。目前预设是空的，没错，因为还没下载影片。好，然后按 OK， 一定要这样子才会指定到那个路径。这里不能自己在这个地方用手打是没有用的。好 ，OK， 好，接下来你就可以切到第二个叫做连接获取，在这边等，等什么呢？等你去 YouTube 选影片，来 YouTube 怎么选影片呢？来看哦，我现在就把 Google 叫出来，把 YouTube 叫出来。YouTube 那个网址是3个 W 点 YOUTUBE YouTube， 然后点 COM， 就是我们常常看影音档的很多影片的地方叫 YouTube， 对不对？所以我们就先等到它连上 YouTube。当然，你可以去搜寻你想要找的东西，想要找的影片。好，那当然呢，我不再花时间找了，我就直接这边底下有一些现成的影片。假设你真的哆啦 A 梦哦，小朋友最喜欢看哆啦 A 梦，我希望把它下载下来。那这怎么下载呢？你看到这边影片有网址，对不对？它这边有，你再点一下就会进到 YouTube 里面可以看了。但是事实上你可以不用点进去，你直接按右键，有一个叫做这个，因为我在 Google Chrome 的浏览器，我如果在 Google Chrome 浏览器按右键就是复制连接网址，复制连接网址。那如果是 IE 呢？来，如果你是 IE 浏览器，我来看一下 IE 浏览器。我们到 YouTube 里面去。这边底下也可以直接用。那比如说我现在就直接找好了。最近有什么比较好看的呢？比如说，我就新三国好了，新三国，大陆的影片，我就可以点一下新三国，然后搜寻，他现在在找。等我一下哈。哇，IE 的IE 找到了新三国，有没有？新三国，假设你觉得这个新三国，这第4集我想看第4集，你只要在这个地方按右键，它这里就是要选的是什么？我看一下哈，复制捷径，你要选复制捷径。比如说，你看我做一次哦，IE 里面你在这个影片的这个连接按右键选复制捷径。你复制捷径之后会产生什么样的结果呢？来，我们把这一档 order 执行起来给各位看。它底下开始会跑一些东西在分析，分析完之后，等一下你这边就会跑出一些东西出来，这边就会跑出一些东西出来。看到没有？跑出来了，《新三国演义》第4集，哇，好多东西哦。但是还没抓哦，它只是帮你分析，还没抓。那这个要抓怎么抓呢？来，我们把它拉大一点点。这个地方怎么拉？这一栏跟这一栏中间有一条线，有没有看到？你要把这个游标移到这个线中间，你就可以按下去拖开，不然有些挡住你看不到，有没有？就可以拖开，就可以看得到了，有没有？然后呢，其实影片类的东西，对我们最有需要的是副档名叫做点 MP4， 点 MP4。其实其他的都是影片，只有一个是比较例外的 MP3。不过它副档名是 FLV，
边有一点怪怪的啦。我先讲一下，基本上它可以抓的是 MP4 是影片，照理说副档名点 FLV 也是影片，3GP 也是影片，3GP 一般来讲是可以适合在手机上看的影片，OK， 但事实上现在手机也可以看 MP4， 所以其实这个 WebM 是什么东西？WebM 也是影片，一种比较新的一种影片格式。但是我跟各位讲，现在大多数软体比较接受的是 MP4， 所以我们只要留这个就好。这个留要怎么留啊？来看一下哦。我先其他的我不要留，我就先这样子哦。选第一个，然后左手按着 Shift 的键选最后一个，是不是全都选起来了？然后呢，我在左手再按 Ctrl 键按着，把 MP4 点掉，也就是我选到不是 MP4 的，然后之后在这里按滑鼠右键选移除，然后选第三个移除4，然后按确定，是不是只剩一个 MP4？ 我只要抓这个就可以了。然后呢，如果真的要抓，现在我已经选好了要抓，你就按这个 Play 键，而且一按 Play 键，它会从第二个跳到第一个给你看，这是现在目前抓的情况。来，我做一次哦，点了之后，然后他这边就说，什么同意服务条款，你一定要打勾，我同意服务条款，再按确定。好，这时候他就开始抓了，你看这边就开始跑，仔细看，它这边数字一直在动，就是开始跑，而且在跑的同时，我可以继续再去抓下一个，比如说呢，来，我现在刚才是试 YouTube 的，不是试那个 IE 里面的，我现在是 Google Chrome 里面的，这个篮球，我想看，那我要看的话，这个超连接，我按右键 ，Google Chrome 选的是复制连接网址，别忘记了 ，OK， 刚才 IE 是选的叫复制捷径 ，Google Chrome 这个浏览器，你要选的是按右键选复制连接网址。好，你看啊、我一按下去复制连接网址的时候，接下来我再把这张 download 打开来，底下是不是有蓝线在跑了？然后我等一下，我先切到第二个，第一个是在抓的情况，还在抓。第二个，我们来看第二个，第二个是空空的，就是等。第二个是等待要抓的档案。第一个这个是目前正在下载或已经下载完的档案，在第一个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所以等它这个分析完之后，那个等待要抓的档案就会跑出来了。OK， 那因为现在同时抓，那同时又在分析，可能会有点慢。来，我们先请各位执行一下。如果你打开来，然后刚才那个要下载的路径都指定好了，接下来你就切到第二个，然后呢，去打开浏览器，找到 YouTube， 然后看哪一个影片你要抓的，就在那个影片的网址按右键。Google Chrome 选的是复制连接网址 ，IE 选的是按右键选复制捷径，可以吗？然后呢，它就会在这一 download 的第二个分析完之后，它就会跑出来了。跑出来，接下来你把不要的删掉，再按这个 play 键，一 play， 它就会切到第一个，就开始下载。等一下下载完，你看现在是第二个画面，有没有抓到亚洲杯篮球赛？然后这边看不到，我就把它拉大一点，有没有？好，然后呢，这里有 MP4， 这里有 MP4， 我们先看这个哈。我说我只要留 MP4 就好，其他的可以不要。但是这两个 MP4 我要抓谁呢？来，我们再慢慢往前看。这两个好像大致都长得字都一样，有没有？唯独不一样在这里，一个叫360P， 一个叫720P。这就是影片的画质。要是你想选哪一个？720P 嘛，对，这个就画质比较好的。
所以呢，这其他的不要了，你就可以点这个，点第一个，然后按着 Shift 的键，点到我留这个就不要选，我选这样子，这样可以吗？按最后一个4个都会全选了，然后再按右键移除，确定，是不是就只留这个7201的？然后，为什么 Play 不能按？因为第一个还在抓，所以你不能按。然后，等一下等第一个抓完，你 Play 就可以按。可是呢，我要一直在那边等吗？不用，第3个影片你可以开始再去找了。第3个影片你去找一找，又在复制连接，它又开始去帮你那个分析出来。OK， 你一次可以抓好几个，你甚至可以把它分析完，好几个，比如说10个、20个档案都分析完之后，把不要的删掉了，大概有20个的话，这时候按 Play， 让它慢慢抓，你可以去做其他的事情。等到10分钟，回来，可能10个都抓完了，这样了解吗？好，来，请各位操作一下。